太棒！很久没有热血直播上菜了，怎么会这么棒呢？因为今天是除夕，所以今天各位看到我还没整理，因为等一下还要好好的洗个澡。帮厨要过来帮忙吗？大家很久没看到帮厨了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你要干嘛？你要戴帽子？你真的是够了。干帽子喷油哦。好，太棒了！今天的光线整体都非常棒。那我想，今天头又头。很高兴来特别来宾跟大家打个招呼吧，不是特别来宾，今天是帮厨，帮厨跟大家打招呼。大家好。我想今天的基底呢是用娃娃菜，可是因为要特别考量到我母亲的牙口没那么好，所以呢我们把娃娃菜烫了久一点。然后各位可以看到娃娃菜已经烫到有点半透明、半透明的，然后快掉了。很久没有热血上菜了，就有点紧张的这种感觉。所以呢，我们要用这个卡拉，把我们的娃娃菜拿出来，让它继续把水沥干。因为等一下娃娃菜是要摆在旁边摆盘用的。大家好啊，有没有赶快帮忙大扫除做我们的年夜饭呢？没有。没有，对，特别不是特别，帮厨没有。嗨，吴世轩。有没有跟大家打招呼一下？有啊。对吗？我有跟吴世轩打招呼。对吗？来，各位，发炉系列很久没上了，今天要提精会乌参，我们准备了蒜头、葱段，等一下要先下去用慢火、慢油下去爆，再来就是还有点辣椒跟姜，可是辣椒火可能不放，为什么？我母亲跟我的弟弟他们不大吃辣。这个是提精已经发好的，乌参发好的都已经洗净过了，所以我们现在需要先用一点，哎呦嘞，哦。我被我们的帮厨指引，好，火开下去以后呢，给油。哦耶！我就是喜欢油，我就是喜欢多油了，怎么样？油炒多才好吃啊！今天晚上应该有那个盐酥鸡。好，各位，今天你分享不分享都没有关系，因为今天没有有奖问答，我们要努力的赶快把饭菜做好。然后，威比好，威比，新年快乐！盛雄，雄哥新年快乐！志轩新年快乐！志轩，人家跟你打招呼哎。知道，好。金威好。对啊，很久没有看到我热血上菜了哈。各位，油不要太烈，转小火。转小火以后呢，蒜头。不好意思，油不要太烈。二、四、六、八、十，十粒，十二粒好了，十二粒蒜头下去呢，用小火慢慢的把它的甜味逼出来，还有香味逼出来。葱段稍微拍一下，我太久没有打结了，有没有听过这种笑声？有人煮菜是这样子的。这个放下去，好处是等一下葱已经变稍微有点超微大的样子的时候，葱就要拿掉，不要下去继续煮。但是以我母亲的习惯呢，她都会把它留着继续吃。压一下，让它的味道慢慢的提出来，在油里面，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来，特别来宾，关注一下我们的这个刀子不是那样的。来，各位，刚才特别来宾做了一个错误示范，手放在口袋这样拿刀。以前我在学帮厨的时候，在厨房我被师傅骂过，不是我被师傅，是教我的人被师傅骂过，说你手放在口袋啊，一只手菜刀在切，你是安尼咧夹西海嘛？所以这是错误的做法，请记好，刀。是我们在厨房要尊重的用具，不要忘记。对啊。好，雅茹好，没有大厨了，今天有趣就做一下。我汉您好，久违的发炉。素人好，陈宽很快乐，今天陈宽。君鹏新年快乐，听。玉景新年快乐。景中新年快乐，我一个一个打招呼。玄敏兄新年快乐。冠前你又签到了，不是到家乐福签到吧？ Amy 你好，黄宇哲很努力啊，看到没有？他在帮忙当帮手。谁？景中。今天晚上没有直播。嘉宏，新年快乐，过完年再去拜访你。嘉宏。有新书送你儿子，让他们喜欢一下昆虫。来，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下，来就够。我们整体的状态呢，有没有？葱已经变软了，蒜头还要继续爆，爆到整个它们有点焦黄焦黄的时候，才是整个
把味道提出来在油里面。那等一下呢，这个蒜头有人会留着吃啊，在我母亲的习惯她也会留着吃，为什么？因为很香啊。那因为今天我想要比较健康一点，所以等一下我没有爆到焦，我待会爆到有点黄，我就要把其他的配料下去一起炒，因为这样子这些东西都还能入味，而且能拿来吃。以前我们的习惯是用火大的，然后爆到焦，焦了以后那个焦香味很棒，还有焦糖，我们就把东西捞掉。但是今天呢，我会没有用那么焦。哦，太香了，各位，如果你们在现场，你会觉得哇塞，那也叫赞，这些多的。然后辣椒，最后我放两小块，为什么要放两小块呢？尬死，带点颜色。然后我会切点姜末来用，姜末是等一下这些我们这个叫做什么？蒜头提进下去以后，姜末要放在旁边，一点点让你咬的时候突然间有点辣辣的感觉，这样子。先切成丝，我很久没拿刀了，太久没拿，连刀把都已经有点虚弱，什么刀把生锈，刀把变得有点不纯熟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在有没有切成丝以后，换个方向就可以切成末。这些是等一下撒上去，你在吃的时候，嘴巴里面就会有一粒一粒细细的，我们这叫姜米，姜丝切成末就变成姜米的样子。你在咬就会有一个爽口的味道，凉凉的，辣辣的，味道很赞的，就是这个。我的年夜饭没有昆虫上菜啊。大傻哥，新年快乐！大傻哥，外送服务有啊，叫计程车把你送到我家来吃啊，没有问题，直接把你送过来就对了。Yuli 你好，抱歉，我英文实在不知道该怎么讲。委员好，我儿子很努力的在帮忙当帮厨，我们很久没有热血上菜了。老板，我的工钱。又是在上工钱，人家还夸奖你很棒而已。志明哥，新年快乐！等过完年我再去找你，志明哥，最近比较忙。哇哦，米蒂斯小姐，新年快乐啊！你越来越漂亮了，好几次去国泰都没遇到你。米斯蒂。哦，米斯蒂，抱歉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叫错名字是一件糟糕的事情。来，好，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下，整个蒜头呢已经变成黄色的，我们的整个。这个葱呢也变软了，但是差不多这样，味道已经出来了。我打算快火了，大火给我下。那个盘子，等一下要用哪个盘子？盘子要大盘一点吧。哦，好重，我的天哪！那个，这个漂亮吗？先洗一洗，来。帮厨二号帮我把这个弄干一点，来，想办法弄干，快，拿好，好，油裂了，油裂了要做一件事情，先把这个下去爆香一下，鸡卡筋呐，乌身呐，哦耶，滑出来了啦。好，赶快，火要大一点。你知道这不赶快点起来洗一洗会被骂。好，擦干了，非常感谢。高汤在这边，这时候趁锅子热了，蚝油，香菇素蚝油，整个下。盘子来了，弄干净了。好，我们大概把娃娃菜往两边推。娃娃菜就是一个摆盘的菜，因为我母亲牙口不好，所以我们切的比较薄、比较小。等一下做好的蹄筋都可以直接放在正中间。好，非常棒。淋上一点米酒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母亲她一定要米酒，这很重要。
一点姜末，好。特别要来拉两下吗？拜拜。不要吗？然后我这边有准备高汤，为什么要用高汤？如果你用自来水下去的话，那整个甜味就会消失，味道会冲淡。今天这样的煮法，其实呢，跟我以前煮的方法不大一样，因为现在我母亲强调很多次，各位请你注意好你家人的健康状态。如果你家人的牙口不好，你要想办法把东西用得软一点，让他有办法吃，要吃才有营养，不要忘记了。好，这时候就是气咸酱的时间。气咸酱有很多种方法，不要直接跟我们的汤水接触，这是重点。嗯，味道不错。嗯，加点蚝油上，不是加点酱油上色，上色，让颜色再更深更漂亮一点。好，最后别忘了要加香油。那不还有香油加？香油是最后，但是没有那么早加，因为现在还要让它缩干它的汤汁。我们的冰糖呢？各位可以，好，先忘了。好，各位可以看到整个颜色已经开始变得有点漂亮浓稠了。刚才大家应该只有看到那个蒸汽而已。我们再烧一下，烧就是让它慢慢的煮，烧了味道才会进，进了才会软。因为该试的时候呢，我觉得味道稍微少了一点，所以呢，我需要一点冰糖来融合它整个的味道。OK， 正常来说，如果不加高汤的话，你可以不用勾芡。但今天的情况，我需要勾点芡，所以呢，你知道最近常被骂，我最近很少热血上菜，原因就是因为被帮厨二号骂说我每次弄完整个厨房就像打仗一样，所以我要赶快清干净，假装清干净有没有？各位不要忘记了，要习惯清干净。有没有？我现在一讲这一句话，他马上就按了一堆爱心跟赞。太白粉是这一锅里面，对不对？嗯。我们先弄一点太白粉来准备，因为这要勾芡的，等下整个汤汁你可以搅拌。还有呢，很重要一件事情就是，你上一点香油进去，整个汤汁看起来会油油亮亮，非常好吃。所以等一下我们吃的时候已经不是那个样子了，为什么？因为等一下还要先拜拜了。这是太白粉，不是，这是韩鸡混。我现在虽然一边碎碎念呢，但是那边火还是持续的。这些粉类的东西，请特别要把它烙紧，为什么呢？水分跑进去了，它就没有办法维持一个好的粉末状态，受潮。哦，这一包。对，这一包摸起来就对了，我们只要一点点就好了，因为其实原本你用蚝油跟煮蹄筋，它们就会有一些胶质在，一点点，加加空气，旋转，橡皮圈，好，这样保存我们这些粉末呢，才能维持一个好的状态，好怀念哦。当年看傅培明的时候，他也是这样边做边凉，边做边凉，一直凉，念到爆炸。来，我们再试一下味道。嗯，味道很棒，很香。现在汤汁再收一下。好，继续打招呼。真真你好。抱歉，你那个英文哦 ，CHI， 你这英文实在太长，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念，好辛苦，我的天哪！我不敢行男主厨，今天餐的就是路边摊主厨。曹兄，曹兄你好，过完年我会跟新甲虫王者联络。曹兄，豪哥，豪哥昨天有处理到了，好，豪哥，慢龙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谢谢您。今天已经在全家圈倒了，冠全你真的是太厉害了。西贤好，
严峻，没有要煮虫了。过年我们就一切回归最居家的状态。已经有点浓稠度了，各位看一下，有没有有点浓稠度了？再一下下。太白粉先把它化开。为什么叫太白粉？因为整个粘稠，搅汤汁好吃。好，这时候赶快稍微翻滚一下。好，进入一个很粘稠的状态的时候，香油来了。OK。我们再稍微锅炒一下，完美上色，准备上锅。好，这就是今天的热血上菜，提筋会乌参。这个给母亲大人、给自己的太太、给小孩吃都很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充满了很棒的胶质。好，这高度怎么样？这样看得到吗？这是今天的提筋会乌参，别忘了，如果你家里面有长辈牙口不好，然后需要补充胶质的，这道菜绝对是平常就可以吃，不一定要过年。你也可以加香菇、加笋片、加各种东西去当它的配料，保证色香味俱全。今天热血阿杰跟赶快帮厨，在这边跟大家拜年，祝大家新的一年猪年，你刚刚有看到是不是？猪年事事顺心，然后呢？都要发大财，都要学业进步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